同仁堂，谢谢。现在出场是我们老师傅第二代的老师傅江月泽先生。掌声的嘉宾，这么简单，这位老师傅啊，引导的筛，给打进了七千。啊，这么看就是咱这个台湾赛的假期吼。
Thank you.
台湾师国术战鼓竞技龙精彩表演。